健康有约，这样可以听出来了。好，我们这边掌声欢迎我们新会长。健康有约的，我这也是。Hello，各位同学大家早安。好，早安。早安还是午安？等一下哈，你准备讲什么？到时候我要讲谢谢。我马上讲，一直好诚实哦，我也不多加啦。对啊，也是他应该是快上班的时间。小朋友在这样上班啊。今天后学呢？后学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东西是关于健康的。首先后学非常感谢上天慈悲哦，还有顶禅师，还有我们的理任，还有学姐们。各位大德的慈悲，让后学呢今天有这个机会，可以在这边跟大家一起分享这一个主题，也让后学可以学习更多。那如果等下有说过的地方放弃老五娘这以及各位学姐大德可以给后学一些指导跟指正哦，让后学有更多进步的空间。那其实后学已经好几年没有上台讲课了哦。那刚刚后学在后面就跟我朋友说，我现在头脑一片空白好不好？上来开放才会分享。对，那等一下如果听不懂的，请举手一下，让后学知道有人听不懂，还是想睡觉跟后学讲一下，然后换他上来讲，好不好？那今天后学要跟大家分享轻松的题目，叫健康的事就是要与他守。对，但是健康重不重要？健康很重要嘛，对不对？你觉得你现在健康的程度是非常良好的，请举手。没有，这位年轻人，你觉得你不太健康是不是？很害羞。你觉得你的现在健康的指数差不多的，有7个的，有6个的，请举手。哇，有2个、3个、4个、5个，对，年轻人要举手啊！对啊，那等下来福利评这50个，我看看。太累了。对，那其实大家应该有时候随着年纪的增长，我们的健康指数其实是有时候是往下降的。然后讲到这边就让同学想到，突然想到，我最近去买了量那个体脂肪量或自己的肝的内脏体脂是多少的那种体重计。然后那一天就是我老公、我女儿还有我婆婆一起在称。那我老公称，因为候选人不方便，因为候选是女生，所以不方便透露我的体重。对，因为我怕你们会很羡慕。对。结果呢，我老公他今年几岁？40岁，然后称起来竟然是45岁。他现在的身体年龄是45岁，那我婆婆78岁，结果他称起来是61岁，身体的那个健康指数是61耶！我说天哪，难怪他真的是他也没有他什么欧美又吃又喝的也没有，但是他就是常常就是运动，然后就是6分饱或是7分饱，对，然后我每次说我说妈咪，你那个水饺你要吃几颗？正餐的时候，我说我只要吃5颗就好。他就真的吃5颗，或是吃6颗，他就是会有自制力。然后我老公说我要吃几颗，我说我要吃20颗。对，所以身体的健康这个程度就是会不一样那接下来呢，后学就进入到我们的主题那这个题目或许有在台北讲过，那应该有些学姐有听过可以再重新听一次。那这个影片叫做千万别说你很忙。那短短的影片跟大家分享一下，注意看因为后学是喜欢
发问问题。不好的列车还有10分钟就要发车了，请乘客们做好上车准备。这个为什么我是要去？为什么反这个不良记录啊？我平时努力工作，遵守规则，怎么不会下地狱呢？因为你是自杀是吧？自杀可不好啊！怎么看你都是自杀呀？不是说好疾病好，我们这是有个政策，但不对你，是不是我是自杀？我看你很久以前就已经准备好自杀了吧？是吧？3月4号到5号，你整整2天，只睡了2个小时，吃了2顿饭，还是方便面，有点西瓜和薯条，水分就和碳酸饮料上去。是想狠狠地虐待自己好寻死吗？没有，我是说的年份的血迹是这样的。3月10号那天你大病睡觉，那是你糊涂自杀。不是啊，那是你减肥了，除了和老板让我减肥，减肥卡半年前你倒是去了几次？我很忙不去。2月15号到3月15号你是肯定减过去。老师说这都是借口。我一直告诉你，在你短暂的40年人生中，有几个2倍，2年15万人，还有每天几乎加班4小时，睡眠从来没有超过6小时。你还是自信，那不中烂吗？老子不让你。肥胖、心肌梗塞、肝硬化、高血压、高血脂，再加上吃饱，自己身患生物疾病，为什么还不在乎自己的身体？你是百灵不是自杀，你是百灵不是自杀，是为了家人，是为了中我对不起他。你跟多久没陪他们了？别来，如果你找了我，没有你的家人管，把我的脑忘记了。我有事情，这都是咱们应该去好好努力的，真的9点，把我保证，然后，知道，工作人员，你保证一下，你这个好，马上来，我马上来，好的。干求生一口闷，来不干了！就是这个蛋，求你，你就知道吗？你为我的女儿想过吗？够了，还是为了你们。我是这样的人的，你知道错就行了，我先拿你去吧。你的家人很多年后才回去的，我的药他真难看。太感谢你了。不过，我还有很多同事和我一样啊，他们死后也算是自杀了。他们自己的路，让他们自己去走吧。Hello， 那个短短的几分钟的影片啊，那求各位浅浅，那个你们看到了什么？心情好，我说的是你，来讲一下，看你觉得这个影片你看到什么？为了生活很忙就像我刚刚无心浅浅讲的，
忙都不知道自己在忙什么，对不对？忙来忙去，加减乘除完之后还是等于零，对不对？啊，还有看到什么？像是候选去填说也是大家也看这个影片，然后就有一个填写啊，他就很勇敢举手，他说他看到的是说他一定会下地狱，因为他很忙，对，然后也没有时间陪小孩，然后也没有时间去顾及到自己的健康，对，那到最后呢，等他回头的时候或是下地狱的时候，才发现其实他错失过很多东西，那就像刚刚文心前就是有3个课啊，就是在后面结尾的时候，他们是有白羊弟子，是有三种人对不对？激情还是什么？然后后学就检讨了一下，我应该是偏向型的，对，还有不是很积极的，人家在复习的时候才会出来。或是刚刚领任那个辉煌领任说，你怎么会上来？你怎么会来？我怎么会突然看到你？然后他看我在装电脑，也讲我来了，之前是赶紧来等的时候，我赶快点你。辉煌领任小姐啊，对。有时候就很不好意思啊，对，所以或许觉得我是天降型，跟那个什么一个抱佛脚型的，是不是？是抱佛脚型的哦。所以说就是我们都会很忙啊，就像他那个刚刚里面跟我跟候选说，20号跟21号有这个宣博发对不对？然后候选跟这个我好像很忙是吧？就被吴俊杰写在他那个奖品哦，这个说风心理啦，对啊，那你会是来听我的答案吗？是啊，那个候选人老公要有回候选，他说可以参加这个2天的。他坐高铁下，因为最近候选人那个右手不太舒服，所以他特地下来也是上完课再陪候选开车回去哦。所以说有时候啊，我觉得虽然有时候是来讲，我觉得来上课啦，多多少少都会吸收到一些我觉得还不错的东西。那今天我觉得课程也很好，上半段就是很正经的，然后下半段就太正经的。没有啦，也是很正经，也是很重要哦。对，所以健康来讲，就是我们都会为了生活，然后就是忙到忘记我们的健康哦。然后第一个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一个很健康的一个迷思啊，就是说那个香港首富李嘉诚他有说，千万别拒绝跟你聊健康的朋友。你们身边你们有没有那种经验，就是你身边的朋友有跟你聊健康的问题？有没有？有吗？这边给后学一点那个回一下，有没有？有，对不对？这上面有人要说有，知道吗？对，那后学才要讲的题，对，其实都会有哦，现在讲的问题 ，A 嘛，因为什么？因为你已经有需要，或是已经遇到，或是年纪上那个地理潜水应该安全，因为年纪有了之后啦，真的，有那地方好，这个前提是我儿子啦，我2个的小孩。外语，然后呢？现在你跟他讲健康，他听得下去吗？一点差的问题。我刚才在讲到，就是现在小孩喜欢玩那个 iPad， 因为暑假可以玩整天。一张，我昨天出门的时候，早上9点出门的时候，我看他就在看 iPad。我8点钟回来，他还是在看 iPad， 然后都一直在看 iPad 就是了。然后眼睛就是比较嘴啊，跳。然后我妈妈啊，候选的妈妈就跟他说，关于这个要卖什么？你跟我会吵，你跟妈妈说，你把这个人家安了呀，会得什么干眼症？因为干眼症久了之后，你的眼睛啊就没办法自动分泌出一些泪液，之后好像会失明还是什么，还是要给你药水。我妈妈讲说哈，你刚才好一点黑的呀，你小阿妈那会赶快再买东西要说，结果我就买给他说。你刚才查过妈妈，你有没有查过妈妈哦？我泄露你的人生秘密了，怎么办？你有没有查过妈妈啊？所以说，即使在年轻的时候，像后学一样，年轻的时候人家跟我讲健康，我听不下去。只有我等到我说30、40岁的时候，我就开始会注意到自己的健康，才知道很重要。像后学的眼睛1200多度，看不出来吗？看不出来吗？
那后眼睛40岁了，看得出来吗？对，就是这个答案看不出来，后眼就是看不出来，因为后眼的度数1200多度，所以后眼的受是自己的眼睛就要吃叶黄素，对。所以说都起来度点啦，就像哎呀，对，眼睛有没有很重要？眼睛很重要，失明的时候你怎么走？你什么都没办法做，对，就会很辛苦。所以说，如果有人要跟你们一些了解他的事情，请你们把你的眼睛、你们的心、你们的耳朵打开，蒙听啊，听点机会，我去旁边讲解有电触点啊，对不对？你就可以受用啊，就像你来佛堂上课一样，蒙听啊，好像我了解啊，好吧？你得蒙听啊，刚有听话有一个点，我听给了，你以后你会受用，或是说因为听到这些话，让你的人生从此改变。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事情所以说不要排斥来佛堂。然后呢，他就有说，你要等他说，可以有人替你开车，替你赚钱，替你花钱，但是有没有人可以替你生病？没有嘛，是不是？有啊，我最近我的右肩啊很痛，我就想拔罐，然后呢还是一样很痛，没有办法说。我是没有办法这样子的，像我在吃药，我就要把我的手先撑住，不然这边被拉到这边的筋很痛。我老公看到我很累啊，就是也没办法那个，他可以帮我分担我的痛苦嘛，没有办法嘛，对不对？哎呀，这没有人可以替你生病，什么东西丢了都可以找回来，但是只有一个东西丢了永远都找不回来，就是我们自己的生命。就是你丢了你的健康，你要再把它回到20岁、10岁、10几岁的年纪，有可能吗？请问可以？就算我的眼睛1200多度，我没有办法再回到我原本的视力了。后面的女儿现在虽然20、30日，然后结果应该是有点遗传，因为我跟我老公都有近视，而且我是高度数，所以说他现在已经有很莫名其妙200度，他是200度了，然后。他说200度，那他就跟我说，他就开始有点，就是他有点后悔，他就跟我说妈妈，那我可以吃叶黄素，我就可以恢复我原来的血量的这个眼睛那个度数嘛，它会下降啊。我说没有办法了，你的已经近视了，已经过去了，已经失去了你那个健康了，你就没有办法再回来了。所以说他现在就是，我现在只要叫他吃叶黄素，弄没手一下光，只要画刚呀，画刚，然后加起来，我只要他说最近要赶快去吃叶黄素，他就直接自己去吃叶黄素了。所以遇到的时候我跟他讲，你感觉怎么样？你就自己吃了哈。然后呢，第二个的迷思是什么？就是一个人健康的时候有很多梦想，但是一个人大病后，他只有一个梦想，就是赶快好起来。其他的梦想重不重要？已经不重要了嘛，对不对？你看到前面有一个图，健康是排在第一嘛，对不对？然后地位啊、财富啊、幸福啊等等啊、权利啊什么都是顶那你看，如果我们把它盖起来的话，那后面都是什么？就是顶嘛，对不对？家里车主完之后，忙完之后就是变成零。所以说，你唯有健康的身体，你才有很多，就是拥有才是最大的一个财富。对，那如果没有了健康，你们今天还可以坐在这边上课吗？讲课吗？看少女少女，其实候选人呢，一直叫我们少女姐姐要打一下广告。对，所以说其实健康很重要。所以说像有些人，就像刚刚那个微信浅浅他说，他就有一段他说我们都在健康好的时候，就是很好的状况下，我们都不会来佛堂。但是只要你遇到问题的时候，你就会想上来说，求老母娘慈悲啊，然后如果我好起来啊，我一定怎么样，我一定美班必到啊，或是什么。但是等到你恢复健康的时候，然后你还会再来吗？你就不会再来了对，所以说只要好起来，日子很奇怪只要你生完病后好起来，那其他的功能其实都不重要。那后面这边来跟大家分享一点
电脑。取得脑肥健康的能源。从他的学生啊，那他觉得他已经快往生了，对心中非常难过，所以他去写下了一个笔记。然后笔记呢，法办的就跟他说，这个病呢不要有救啊，不要有药，但是他有3点药。因为学不会3件事，所以呢不会很快乐，就是不会休息，不会放假，不会兴奋。所以当你想到健康的时候，都是自己在生病的时候才会领悟得到。所以要适度的放松自己的出外走走。刚刚这个里面是或许归零的想法，就是说，其实就像他会把他布满了第3个愿望，对不对？第三个点要，那就是把他布满的事情都写在海滩上，但是等到大浪来的时候，又把它怎样？又把它冲走了。那是我在觉得说，其实我们的健康不是只有我们身体的健康，还有我们身心灵的一个健康哦。就是说，是我们会不会抱怨？我们会抱怨嘛？说啊，当场对我走后，啊，有些人他会安的，有些会听他骂我前面讲的，有些会然后会说，这个20期啊，或者我的同事对我不好啊，为什么医生的后面有我的名字啊？什么都可以抱怨，然后到最后会怎样？也基本上。但都结规矩，对不对？结规矩都会来说心肌梗塞，它就会爆发。所以说我们要适时的把我们的负面的能量呢，就是要把它适时的把它释放出来。那这样子我们的身心灵才会就是会比较健康。然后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一个金皮组因为其实健康有分很多种那因为要讲自己太多了。那是金皮组，它有分化妆品跟日常用品，或是牛奶，或是化学餐。那最重要的呢，其实是这一个金皮组那候选人是大家有分出我们这家，对，那候选的副业是做我们这家健康环保的。所以说，对于这方面的健康是有一点点小小的一点点研究所以或许要跟大家一起分享这一个。那什么叫做金皮组对啊，有没有人听过金皮组的举举手？有你。对，因为你听我说过就这个新闻常常都有，在实际生活术语，对，但是它却是对我们的人体的健康是最重要的。但是我们就听专家来说什么叫做金皮组
营养增加10%哦。好，它这个呢，我们来到肾脏的体积之后呢，因为体液通过很快，所以呢会每秒60公克的速度能够瞬间把这些毒素送到心脏跟全身哦。我天！短时间。线哦。没有声音哦，没有啊，哦，没关系，突然紧张起来，因为影片生活都太紧了，是后学我们怕说说影片不见了，喜欢做，哎呀，这样大家说哦，那什么叫做经皮堵哦？这经皮堵就是说我们的一些化学的毒物经由我们的皮肤啊进入到我们的体内，引起一些细胞的病变，导致成癌症哦。然后呢，就是他刚刚那个影片里面会有讲哈，因为或许都是用影片来那个，就是说像我们的皮肤是不是都有毛细孔，对不对？那如果说像我们在涂一些什么沐浴乳啊，或是洗发精，或是擦保养品，或是什么，它的一些有毒的化学的东西，就会由我们的皮肤直接渗入到我们的体内。那这些化学东西到我们的体内日积月久，越累之后，最后会产生病变，就会变成我们所谓的癌症，或是一些无病病，是我们自己不知道的。那你们有没有想过？你们有没有想过？为什么我们的沐浴乳、洗发精放在那么潮湿的浴室，为什么不会坏掉？为什么不会发霉？是什么？防腐剂嘛，对不对？但是防腐剂如果过量的话，等一下我会跟大家介绍，防腐剂过量的话，会产生一些像过敏，或是一些什么对我们女孩子子宫肌瘤，或是一些就是或是肝脏，会造成肝脏的一个负担，对，那它最后就会变成癌症，对，所以现在很多哪里的生意最好，医院的生意最好，我都要排队哦，有时候还不一定挂得到那个号码哦。所以这个叫做经皮毒，简单来讲，这个叫做经皮毒哦。那经皮毒呢，就是它有分很多种，它有分经口吸收，就是从我们的嘴巴直接吸收进去的。像我们会吃东西嘛，像我们一些最苦的东西其实是花椰菜，你知道为什么吗？并不容易，是我本来要做实验，因为我们都有一套SOP嘛，可以做实验。然后它上面它的那个农药啊，不管你怎么洗，除非你用小苏打或者怎么洗都可以。我们有专业的师傅。好，我们来看看这个介绍啊，就是从我们的这个物质不会溶入肝脏跟肾脏，从皮肤吸收之后直接进到我们的血液啊肌肉里面，其实我们食物成分量不到10%哦。好，当这个物质呢从皮肤渗到我们的血液的时候呢，因为血液流通速度很快，所以呢会以每秒60公分的速度在流动，瞬间把这些毒素送到心脏跟全身哦。好，这个从皮肤吸收进来的毒素是更可怕的，经皮毒。哇，大家好，听了之后会觉得有点害怕，因为上次我们看到桌上的牙膏啊，像是洗发精啊、沐浴乳这些东西全部都含有，对不对？好，这样我们对我解释一下。因为经皮毒其实皮肤可以吸收东西，
对不对？以前的打花不都贴的，都是等于药可以直接进入血管，所以不到市场上当不到血管。按你这些产品你这边的东西有所谓经济所谓环境荷尔蒙，什么叫环境荷尔蒙？环境荷尔蒙就是些公害的微量的化学的东西，当然很少进入身体里面取代你原来荷尔蒙，按这个环境，然后把这调节全身新陈代谢就是环境。所以这些全部传统的牙膏、牙刷、洗洁精，全部都是含有进去，都没有化学。然后在国外台湾，台湾我在这些国外台湾牙膏、洗牙柜啊、洗洁精就是染好这种引进还有一些香皂还有什么东西，其实人家国外就努力在开发，台湾很痛苦，你叫他花的这个钱来这个。所以它关键，所以它的价钱差很多，对不对？这个牙膏，因为所以好几倍。没有到好几倍的，几倍啊？就是比较安心嘛。那说你现在洗头啊，泡到很多，这个有功效对不对？对啊。因为没有清理的，因为觉得洗头发要有泡泡才会干净。所以说现在泡泡，你也觉得还要有泡泡才会干净啊？所以说洗就不要泡泡。习惯啊，对啊，泡泡无关。所以要从整体来改，所以你还要讲出这整体观念，一个就是告诉你的观念要怎么观，生命才能健康。对，你没有正确的观念，不见得要好。对，那么就是佛经。那其实像这些东西哈，所以我刚刚讲的人参马精啊、沐浴乳啊、润丝巾、牙膏啊，甚至口红啊、漱口水这些东西，可能是会危害到我们身体，那到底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其实要上大家一个基本的一个观念其实我们都以为东西一定要吃进去才有办法。对，大家都病从口入。对，病从口入。可是你知道吗？我们皮肤真的会吸收东西，所以我们有很多不同的产品或药物直接从皮肤的，像女性荷尔蒙贴片，或者是简单戒烟皮肤筋贴片，或者是我们刚才所说的那个止痛酸布里面还有止痛药，它也是贴的。不要说因为它不含什么药，你不用吃的，你用贴的效果都一样，跟真的是一样的所以它吸进去，但它吸进去有个特性，它会通过皮肤代表它脂溶性的成分很高。它脂溶性成分很高，它代谢出去的身体的频繁率就变降低了。它能够皮肤进去，它就很难被排出去。所以这才是我们最怕的一个地方。容易进去，但很难出来。只要它能够从皮肤进去的，那它就很难从你身体排出去。所以说我在电视上面这个还有双温 A 的长热子，我们今天今天这个大家每天在摸你到底今天到这边来买了这种东西，摸了。对，这个也有听过。这个双温的我看到你们这么那手指就赶紧对。把这个地方出去，就在卡在里面。那这样子店员是更可怜嘛？没有拿到。没有后面再加双温 A，这个感觉最近发生一个变异，每个人摸了。对。没有人摸。那为什么当中我这么对不对哈？就像刚才我们一直都在讲，都在我们的塑胶瓶里面，里面或者小朋友的奶瓶里面会出现，但是其实我们每个人的普遍的方面是摸到，才能体验是对不对？好，那刚刚讲到洗发精的部分，我会觉得如果说我们平常洗这个洗头啊，然后每天洗嘛，那洗一次头的话，可能有多少的毒素进到我们身体？有这个国际癌症研究中心，他们研究过这个，就是说这个洗发精、沐浴乳啊，它是洗的是所谓经皮，感觉都不会直接到5到6指嘛。事实上，他研究过，它里面每一次用这个洗发精、沐浴乳，它大概好比相当于使用了750公克的培根。那培根那个就是那我们常常都知道说是培根的。对，为什么说我不吃培根的这种口号？对，培根它必须要加很多植物纤维，防腐剂。就没想到洗一次头的话，就已经每一阵都可以。对，像对我们这个过敏啊、皮肤毛囊炎啊、这个中毒啊、皮肤过敏因为性体质啊都有影响，甚至你吃进去的时候叫低血钙症，会造成我们免疫失调。所以这个有关于这个一些外用的才要特别注意。对，那牙膏呢？牙膏你怎么都不刷牙啊？护牙膏其实我们牙齿的结晶来自于刷牙那个动作，并不是牙膏或者是漱口水，它就是牙膏动作在刷的那个动作才是真正的。不要东西吗？所以我们选择牙膏的话，只是让它让我们口气清新的一些清新剂就可以了，不需要买到牙膏上面它有给你的介
活性剂。因为活性剂的话，它就是刷起来会有一些泡沫在你的嘴巴里面，你就会感觉这样比较干净哦。它其实是不需要用到这样子的一个程度，它其实会让你从嘴巴或者是从我们的黏膜这边吸收到电解活性剂进去，然后导致我们的免疫力，导致我们肝肾功能出现严重的问题。那会导致我们胃也受到影响，就是要受会，用久了之后，它会刺激到我们胃，导致我们胃会退化，然后让我们在吃东西的时候要越吃越重口味。所以大家喜欢讲这个讲的人，就是因为他刷牙刷太厉害。你碰到这个的强烈或者是比较成分几乎比较高的话，会的确会有。像在国外的话，有些人就是用那个小苏打粉来刷牙，对，是 OK 吗？小苏打粉也可以，海盐也可以，这不一定要用到这个部分啊，有些不行。好，那另外包括化妆品对不对？口红也有，那听说我们跟它的乳液啊、内妆这些东西，通通都还有吗？乳液面霜这部分，你要发现说，你买它的时候，你去抹它，结果你把它放到过几周，还是原来的样子，你还是可以用。它不止香精多，它还有防腐剂或者还有抗生素，因为它放在那边不能够真正吸进的情况之下，不让它变质或者它必须都要有这些东西在里面去阻止它变质。所以有的时候听说人家从国外带来给妈妈那个面霜啊，然后就想说哇，糟了，妈妈都已经放了3、4年都没有用，然后那个小分子片已经被打开，味道还 OK 耶，它也没有坏，它不会坏，3、4年也不会坏吗？不会坏，它标志是3年。对呀，3年啊。台湾我规定是3到5年，还是好好。对，但是在很多国外的有些保养品，它其实跟你20几10年都有可能。可是有擦那个隔离霜嘛，我们去年都好像没有擦隔离霜啊，一定要用到哦。像是国外开发的，也是不会去新啊，当然是加了一个现在的科学还是很努力的味道。好，所以我看到呢，这个食物啊，它在生活细节里不只是吃的哦，甚至我们日常用品，通通都有毒素。但是另外还有一点可怕，就是我们日常用到说，还会有金属毒，也就是说经过我们的食物进到我们的身体里面的毒素。好，那个刚刚已经那个他又重复了啊。那但是这一题主要要一点点概念，应该有一些概念哦，不是在恐吓大家，因为目前这些也许新闻上的一些养生的一些节目啊，来跟大家一起分享啊。所以说你会觉得泡泡很多就是有效吗？你知道吗？你知道那个泡泡是跟我们你们有没有去加油站开车？去加油站去洗车过？它有没有很多泡泡？其实牙膏上面的泡泡的泡泡，就像你的洗车机的泡泡是一样的东西。对，而在这里了解的时候，你会觉得其实是非常可怕的哦。那所以说呢，它经皮吸收会比经口吸收还要比多10倍，经口吸收就是从我们的嘴巴进去的哦，所以它上面有写哦，经口吸收，肝脏会挥发，我们肝脏它是可以怎样解毒嘛，对不对？排毒啊，所以它进入人体的时候，有90%，如果从嘴巴进去的话，一些农药啊或者一些那个，它会有90%，它是会被分解出来的，就是会排毒，是自然排出来的。但是如果说经皮吸收，就是经由我们的皮肤进入的一些毒素呢，它会伤到我们皮下组织。那之后呢，它只有经皮吸收呢，它只会排出10%，那它90%是会藏在你的身体里面的，对，而且它是要经过10天。如果经皮肤吸收的话，要经过10天，肝脏所有整个代谢10天呢，才会把你今天吸收的一些有毒的东西才会排出来，对，只能排出10%而已。那你看看我们日积月，每天都要洗澡吗？要吗？每天都要洗头发，你每天都要日积月累下来，防腐剂啊、电解活性剂啊，一些有的没的下来的，你就会变成很多文明病，或是你会觉得奇怪，或者最近季节转换的时候，我怎么就会突然就会皮肤痒，或是异位性皮肤炎，说以前我都不会啊，为什么我现在会？那因为时间快到了，我现在很重要跟大家分享，什么叫经皮毒哦？
这是一个实验啊，本来后学要拿来的，忘记了。自来水都有加一些氯嘛，对不对？因为氯要怎样消毒？现在有2杯水哦，然后它倒进2个杯子里面，然后再把它倒回去。它在这个动作表示说，它们来自免疫体水。再重新倒入自来水，这个是自来水。然后呢，手指卷中杯在上面里面搅拌，5秒钟而已哦。然后它又滴了淋浴测试剂，淋浴测试剂就是在这里面有没有含氯的。然后他再摇一摇，看得出来。有没有不一样？哦，这看得出来吗？变色。哦，很清楚哦。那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为什么一样都是同一壶水出来的，但是为什么它是不会变色，它就变颜色？水里面嘛哦，被水吸收的，被皮肤吸收的，有的很可怕，也还没打拉苗。对，如果有兴趣想要亲眼看到这种实验的话，可以来找后学，后学我拿淋浴测试机回来，结果今天偷偷妈妈出门忘记拿来，所以有影片哦跟大家那个分享哦，所以说其实很可怕哈，因为它就是进入到我们体内是很莫名其妙的哦，来无影去无踪哦。所以有些激素它可以导致很多潜在的疾病哦，像过敏啊，或是自闭症啊，或是一些就是智能的障碍啊，忧郁症啊，肝肾功能的一些异常哦，或是我们女生的一些病症哦，像一些现在很多乳癌啊，或是子宫颈癌啊，或是常常一些经痛啊，或是这个都是哦。那它这边有一个影片哦，也是我们的新闻影片，化妆品。再看看爱情不分男女人的天性，再看看爱情不分男女人的天性，但是你有算过吗？一天会擦多少种的保养品呢？以火腿的惊人调查数据，女性每天用在身上的化妆保养品大约有13种哦，而这里头的人工化学物质的总和却高达了500多种，可能会诱发好几种癌症。而按比较一下，男生也是如此哦。许多男人会喷古龙水，但这里头的成分小心让男人的精子减少，生活不干净。神啊，请多给我一点志玲姐姐的美丽，不然神啊，就请给我6亿，但是他已经整箱的不老婆费。他就是我的年龄。他这个年龄从小就要开始，3岁开始刮眉毛，10岁开始脸上要擦粉，16岁没带假睫毛就出门，回到家头发需要洗发精，皮肤需要擦乳液，好不容易夹一夹，其实身体接下来也接受13种化妆保养品，总共515种化学成分的轰炸，结果没变成林志玲，变成这里也烂，那里也烂，烫染的头发，头皮烂还能救，如果癌症上升，可不得了。这个化学性的染剂很容易渗透到头皮里面，经由血液扩散到全身，癌症的几率都比平常人高很多。爱美不光女人天性，染发自然，很多男人还是无法不能，但是喷了还有男人的味道，今天香水里头的定香剂可能会让你变得无感男人。它对男性的话会产生生育上的一个障碍，而且会造成精子的减少，睾丸的萎缩。恐怖的还多着呢，像眼影可能导致不孕，口红可能致癌，腮红会影响荷尔蒙分泌，化妆加保养可以让你美丽，也可以让你逐渐凋零。你是哪种人？世上没有丑女人，只有懒女人，但是对喜好爱美的女人，谁才是聪明？不知道手上这个化妆品藏着美丽陷阱，记得同一针。
最常看到政府的染发，现在没有染发的请举手。没有染发。染黑啊！我没有染发，没有染发的请举手。哇，给我2个3个哎！你们也没有？没有染。选你的白头发，不是染的吗？对，很帅，但是对，是染发或许会染，但是或者是1年才染1次，或者就算了，因为那个真的很可怕，对，那味道很不好闻。哦。然后这个是一个报道啊，就是一些新闻报道，就是前天而已吧，就是有黑人牙膏跟粉蛋白药哦，它就是有被验出来说打死剂哦，它是防腐剂过量哦，所以说它就很容易就是被那个有过敏现象，或是长期累积对肝脏它是有严重的受损的，这是前2天的新闻哦。那先洗发精啊、沐浴乳啊，这个都是，因为商人为了要赚钱，所以它的成本很低。所以像刚刚我们在后面在聊天的时候，说等一下是不是要带小孩子去吃乐冰，很好赚，因为商人嘛，对不对？一些化学的东西滴就变橘子色带、橘子口味，看你要什么口味都有，百香果什么嘛都有，所以它成本很低，但是它一杯卖30块钱，对，那个是暴利哦。最好赚，但是呢，它化学的东西吃进去的话，其实对我们是有害的，尤其是小孩，如果是有上化学餐的那种课程的话，小孩化学的东西啊，像一些N 对不对？那个也很可怕，吃久了之后，小孩的一些发育其实它会变比较迟缓，或是变成过动的。然后呢，这个让大家猜猜看啊，哪一个部位吸收率是最高的？我们全身上下额头啊、手啊，都是我们的膝盖啊，你觉得哪一个的吸收率最高？手。因为师傅刚看的那个影片，就觉得是手吗？不是哦，是我们的性器官哦，是吸收率是最高的，它总共有42倍，那其他都是1倍、2倍、3倍而已。因为我们的性器官啊，就是像它的皮肤，它是非常的薄的，不管男生或是女生一样，所以说它就是很容易就是会被吸收，对。所以这个可以，这个要慎选一下我们的日常用品。那你要不要觉得泡汤是一个很大的享受？就是泡汤的时候呢，泡澡是经皮乳吸收最巅峰的时候，因为我们整个泡进去的时候，我们的什么东西散开？毛细孔散开啊，然后你又要加什么沐浴乳啊、洗发精，还有泡澡的什么精油啊，或是什么稍微有意义啊，是不是？那全部怎样？它们都是有稍微有根据的，它都是有含介面活性剂。你泡下去之后，全部从头到尾都是吸收进去的。你要等到10天才出10%，90%是藏在你的体内的。对，所以说泡澡是还蛮可怕，所以我们就用淋浴的，而且又可以节省一些水资源哦。然后你们有没有人会不会觉得很奇怪？有一个疑问说，那么多我们吃进去这么多东西，又怎么排出来10%？那要怎么办？我会不会变成不男人？因为发脾气太多了。对，有没有这个疑问？是它上面有医生哦，它这本书上面有写说，可以利用这些可能一些矿物质啊、维他命啊、氨基酸啊，这是吸收率比较高的一些营养食品来帮助排毒，或是你们可以吃一些像柠檬啊、柠檬水维他命 D 比较高的橘子或者什么水果来代替那白米饭其实是少吃，因为是糖尿病来自我们吃太多淀粉，就是像白米。是我们是推广是五谷饭或是糙米，是对身体是最好的。虽然我跟我喝下，我都说了，小哥喝下就是熊健康的呀，小喝下当然是熊健康的，薯条好不好吃？怪鱼好不好吃？很好吃哦，昨天才吃了一个。对啊，他说大吃薯条都很好吃哦，但是他可能是最不健康的。时间快到，所以我要维持健康的金3角3个重点，就是均衡的饮食哦，这是后学组的过年的时候的，然后还有一些保健食品，
或是适度的一些运动，就要去运动，像我们的摩场，想单位常常举办一些去山上去阿里山是去哪里，去东西农场去运动流汗，把你里面的一些乳酸、一些毒素可以借由我们的汗把它排出来。因为现在大家很怕热了，会在那个室内里面吹冷气，对不对？这24小时都可以。那你会流汗吗？你不会流汗，你的毒素就会藏在里面，你就会藏在里面。说到这个，跟大家讲个笑话。因为后学昨天去看中医吧，然后后学去看中医，然后他就说我就说我怎样，然后他就帮我抓药，因为我要抓水药，水药知道吗？就是有酸。然后我就问医生说，医生，那你可不可以顺便帮我加可以抑制食欲的药材进去，抑制食欲啊？他说为什么？因为医生只要写中5项，我说因为我没有办法控制我的嘴巴，因为我会一直吃，所以我胖了6公斤。那我可不可以？你可以帮我点药，然后让我不会想要吃东西哦。然后医生他就很震惊的回答我说。没有，你只能运动而已，对吧？他就说是运动流汗可以帮助你恢复小小的身材，还有保持那个你的身体的健康，对，不要借用其他的那个一些外在的一些来帮助自己减肥哦，所以说是适度的运动是最好的。而且一个愉悦的心情，就像我们刚刚看的那个影片里面你的心理里面不要有太多一些负面的情绪、负面的想法，你要把一些负面的东西把它排掉，然后把自己变成是一个很正面积极的人嘛，那你才会有身心力，才会健康。所以说后学就讲说如果我们有健康的身体，后学我觉得说我们有健康的身体，我们才可以行善了愿就跟我的小孩或者你未来1个月来工厂参拜那你有健康的身体，你才可以有幸福的家庭、幸福的生活然后这是我的小孩跟我的老公然后我们才会有一个幸福的未来那其实到最后学想要跟大家分享，用这个来做结尾其实活着就是胜利嘛，你就是最大的赢者。然后赚钱它只是个游戏，只是我们人生过程中的而已一个小小的过程。那健康才是最大的目的，快乐才是真谛快乐可以用钱买得到吗？最快乐用钱买不到。你只要快乐的话，你的心不管你的身你的心其实都是会很健康。所以身边的朋友我们要互相珍惜那每个人在地上时间是越来越少。所以他说不要争执，不要斗气我们好好说话，互相理解。然后我们要善待我们身边的每一个人我们要珍重我们的亲情、友情、爱情珍惜每一份真感情，没有真心，只有真心，这样是最好的。就是我们修汉道也是一样，修到最后的脾气毛病什么都没有了，然后恢复成我们就是原来的我们那个本性，非常自然的一个本性，恢复到我们自己之心你就会觉得很快乐，你就觉得你看后面那些小朋友应该很快乐。我们要修到像我们现在的小朋友那样的快乐，无烦恼了，爱讲什么时间到了如果讲出去超过2分钟，那都飙是不是总关于？开玩笑一下。那今天后学呢，就跟大家分享这个主题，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那最后呢，就跟大家身体健康，法体丰盈。那如果有在这做整修有讲一些不太 OK 的话，都是地方请然后我2色水，以及各位学下的后学先指导跟指正，谢谢。3
弓，3弓，直下2弓，直下4弓，蹲到1弓，再1弓，3弓，直下2弓，直下5弓，好，哦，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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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